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嘉文。这个看没？我这个是车载冰箱，已经买回来1天1宿了，24小时了已经到。因为昨天气温比较低，它拉回前冰箱都非常凉啊，我就放置24小时。我这正好啊，我买这个就是这个电池，我是充满电的。然后我想试验一下呀。我用这电池带动我这个冰箱，完了到明天看看这1天1宿能用多少电啊？这个电池能用几天？我先给它插上电。我先把这个开关开。它这个吧，一用这个彩排这个开关，它就声比较大点，就不知道将来要用前搁车上住前，这个声音能受得了不？长了。它这个得有个开机的。触屏的还挺好使。它这怎么都是英文字母呢？看不懂啊。这是冷藏，冷藏给调4度。我先这么试试，完了再看看它这个它电的显示在这儿呢。我先就这么用的吧，用一宿看看，明天再看看啊。现在已经过了12个小时了，它这个电已经掉了几格了？1、2、3、4格了。12，现在是10.9。它昨下晚我看过了2个多小时，不到3个多小时吧，就已经到我设的温度了。哎呀，它这个还是挺耗电的哈，要么这是1天1宿啊，这个电池就得没电。你看，就剩这个绿的是2格了，它这绿的2格没，它就没电。它这红的就是余电。来，要是说要常出去玩啊，应该预备2块电池。我看1块电池不够啊，是吧？现在已经是第2天的晚上10点了，它电已经没了。它这个显示，你看这就是没电了，红的嘛。昨天晚上是6点钟吧，6点钟7点钟插的，28小时，这个冰箱把这电池电给用没了。要是不充电的话就没有电了。如果插着冰箱再用这个电做饭，要是不1天就得一充电，1天就得一充电。我就看看明天出太阳不？出太阳我就试试这个太阳能给它充电能充多少，1天能给它充满。行了，我把这个拔了吧，电关了吧，这个也就没电了。给电接上了，我把这个太阳能板放我床上来，看这个挺大面积哈，把我床上占1半多了。现在阴天呢，完了现在还不到12点呢。它这个今天有点阴天，你看这，哎呀，不知道下午你这能不能出太阳。就等着那12点以后，完了阳光能过这儿，多少能晒着点儿。还真出太阳了，我还寻思今天阴天不能出太阳呢，就是晚点儿啊。你看看现在是12点40，这屋里还没见阳光呢，就看看能晒多少吧，能充多少电吧，是吧？这阳光过来还挺快呢，你看，就3分钟吧。屋里已经见阳光了，这阳光现在已经正往柜子头晒了，看见没？这怎么整呢？我给它立起来，立起来一半，往这么再拽拽，完立起来一半，是不？就能多晒一会儿。这样式的立起来了。哎呀，立起来它是全晒才能发电吗？现在还是没反应啊，你看没反应啊。不过有点听它里头吱吱响了，它是阳光可能还没那么晒那么猛吧，再晒一会儿吧。
经有反应了，多不容易！哎，别说，这见着阳光，它真就开始有反应了，看往里开始充电了，看看这一下午能充多少吧。充电量不大呀，你看这应该是显充电量吧？这搁屋里头阳光还是不够，又不行了。东边卧室阳光不太足啊，哎，西边这行，西边这能比那屋多晒会儿。看没，现在这阳光，不过没反应呢，怎么？刚才搁那屋还多少有点反应，这屋阳光这么足，还没反应了。晒会儿吧，你看，俺也不能都晒了，它有窗框挡这个亮度，是不？等一会儿看看吧，你看就还是没反应啊。这里开始出声了，这声了，看见没？它直闪呢，这电压不稳呢，看来是。哎，这又闪了。这回上往里充电了，反正比刚才搁那屋那个这个蓝的比那屋的充的稳点快点。刚才那是0.0几才，现在是0.12了。这应该就是往里头输入这电量的速度吧。行了，也就这样了。这屋里终归是受热面积小，就这么晒的吧。看来是阳光不行啊，搁屋里头今天现在就能晒到一半，我都这样式的了。现在是2:10了，没用啊，点儿没充上啊，我看看。没电，9.0、8.8，充上0.2，没用啊！看来还得是搁露天上。我看他们都是给铺到地下，整个阳光直射就好了。这样式的是不管用啊，看来呀，得整个都得太阳照到啊。原来没充成功，那拿外边试去吧。